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个魔幻丝。跟头发一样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把这个金色打开，是一个奇趣蛋。里边有一个小哨子，一个小贴画，一包糖，把这个糖给它吃掉。你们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我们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火鸡跳跳糖。